2014年12月译自萨嘎姆里。精华，甜蜜的孩子们，你已经来到父亲这里，为了创造你的幸福。能够获得神接受所有一切的孩子们，是拥有最崇高的福气的。精华，甜蜜的孩子们，你已经来到父亲这里，为了创造你的幸福。能够获得神接受所有一切的孩子们，是拥有最崇高的祝福的。问题：由于孩子们的哪个错误使玛雅成为最强大的呢？问题：由于孩子们的哪个错误使玛雅成为最强大的呢？答案：当你们孩子们进食的时候忘记了爸爸，当你没有供奉食物给爸爸，就在这个时候，玛雅吃掉了你的食物，之后它变成为最强大的了。它令你们孩子们苦恼，这个小小的错误使你们被玛雅打败。这就是为什么父亲的指示是，孩子们，当你在进食的时候思念着我，做出这个坚定的承诺，爸爸，让我和你一起进食。当你们孩子们思念着爸爸进食，他会非常开心。答案：当你们孩子们进食的时候忘记了爸爸，当你没有供奉食物给爸爸，就在这个时候，玛雅就吃掉了你的食物，之后它变成为最强大的了。它令你们孩子们苦恼，这个小小的错误使你们被玛雅打败。这就是为什么父亲的指示是，孩子们，当你们在进食的时候思念着我，做出这个坚定的承诺，爸爸，让我和你一起进食。当你们孩子们思念着爸爸进食，他会非常开心。歌曲：如果不是今天，就是明天，云将被驱散。Om Shanti。 你们孩子们了解，不幸的日子现在已经变成为永恒幸福的日子了。你们的幸福是根据你的努力不断改变，而且是排名次的。在学校，一位学生的运气一直在改变，而且不断在增加。你非常清楚地明白，现在夜晚已经结束了，而同时你的幸福也在改变。你正在沐浴在知识当中。理智的孩子们呢，都能了解，我们必然从唯一不幸的变成唯一幸福的了，也就是说，我们将成为天堂的主人。但是呢，我们依据各自的努力，而且是名次性的，将我们的不幸变成为幸福。现在夜晚已经变成白天了，除了你们孩子以外，没有其他人会明白这一些。爸爸是隐秘的，就连他的事情都非常隐秘。在经典当中，人们记载简单的知识和简单的王道瑜伽，那些写相关于这些的人现在已经离世了。同时，那些阅读的人呢，完全不能够理解任何东西，因为他们是没有意义的。这是非常大的差别。你也是名次性的了解，就根据你所付出的努力的程度，因为不是每一个人会付出相等的努力。只有你们布拉明才了解幸福与不幸是什么意思。其他人都处在极度黑暗当中，你必须通过解释知识来唤醒他们。那些属于太阳王朝的人是非常幸运的，
并且它们也是那个将变成16度完美的。我们通过建造天堂的父亲，为自己建立幸福的天堂。你也可以告诉那些会讲英语的外国人，你呢将会从天堂的神那儿，也就是父亲，获得天堂的幸福。天堂只有快乐，而地狱只有痛苦。金时代是真理和快乐的时代，而铁时代呢，是悲哀的时代。这是非常简单明白的事情，而我们目前正在努力当中。很多外国人和其他信徒将来到这儿。当他们来到的时候，你必须告诉他们，我们只记得那唯一天堂的神，就是我们的父亲，因为死亡就在前方。父亲说，你一定要来找我。人们去朝圣，佛教和基督教各自的宗教都有他们自己的朝圣地，每个宗教都有他们独特的风俗和系统。然而在这里呢，只有关系到你的心智瑜伽，你必须回到原来的地方，也就是原先下来扮演你的戏份的那个地方。神就是建立天堂的父亲，是他告诉我们这些事情的，所以我们向你展示正确的道路。记得神那位父亲，因为你最后一刻临终的意念，将会引领你到最终的目的地。当某个人生病的时候，所有的人会提醒他说，重复念 Rama 的名字。在 Bengal 指的是印度的另一个地方。当某个人即将离世的时候，人们会带他到恒河，也同时提醒他背诵哈里的名字，你将会回去哈里那儿。但是呢，任何人都不会回去到哈里那儿。在金时代，你是不会说背诵 Rama 的名字或者是哈里的名字。膜拜途径是从同时代开始的。在金时代呢，你不会记得神或 Guru， 你在那儿唯一记得的是你的灵魂。我这个灵魂将离开这个身体，然后转世到下一个身体。你也记得你的统治前，并且明白你将转世到自己的王国里。你现在有如此坚定的信念，你必然将获得你的统治权。那既然是这样，你是否还会记得其他人呢？你还会给予捐献吗？或者是做慈善吗？金时代是没有贫穷的人，所以没有所谓的捐献或者是做慈善的。膜拜和知识的传统以及系统各自都是独立的。你现在把所有的一切交托给父亲，取得你21世的继承权，只是这样而已。在那个时候，不需要任何捐献或者是做慈善。我们把一切交托给神，就是父亲，然后呢，是神接受我们一切的东西。如果他不接受，他又如何给你回报呢？如果他没有接受，那就是你的不幸。所以呢，无论如何，父亲他一定要接受，是为了使你们不再依恋他。你们孩子们了解这个秘密了。如果是不必要的，爸爸何必接受呢？在这里，你不需要收集任何东西，同时你也必须解除掉对任何事物的依恋。爸爸已经解释说，
当你去到任何地方，意识你自己是光体，我们是神的孩子，我们灵魂的速度快过火箭。如果你在四众走动的时候保持这样的灵意识呢，你不会感到劳累，你甚至不会有身体的意识的存在。那个感觉就好比你的双脚不再走动，而你是在飞行。你可以保持灵意识的去到任何地方。从前人们靠双脚一步一步走路去朝圣，在那个时候人类的心智不是完全不纯正的，人们满怀着信念去朝圣，并且不会感觉到劳累。当你记得爸爸，就能够获得帮助。信徒们膜拜石头之类的形象，为了要得到某些东西，在那个当下，爸爸暂时满足了他们的需求。那个时候，思念神还是很纯洁的，所以正因为这样，他们获得了一些力量，也没有所谓的劳累。在这里，重量级的人物很快就感觉到困了。贫穷的人去过很多朝圣，那些富有的人带着盛况和辉煌骑着马去朝圣，然而贫穷的人呢，只有靠双脚一步一步的走。所以呢，和贫穷的人相比之下，富有的人所奉献的一切以及在信念上是不能够获得太大的奖励的。你知道，现在就在这个时候，爸爸是穷人之主，那你为什么变得迷惑呢？你为何忘记爸爸呢？爸爸说，你是不必承受任何困难的，你所要做的就是记得那唯一的新郎。你们全部是神的新娘，所以你必须记得你的新郎。当你进食的时候，并且没有供奉你的食物给你的新郎，难道你不会感得到羞愧吗？他是你的新郎，也是你的爸爸。他问，难道你不会供奉食物给我吗？你应该把食物先供奉给我，难道你不应该吗？爸爸再告诉你一些巧妙的方法。你已经接受他是你的父亲和新郎，难道不是吗？你首先必须先供奉你的食物给唯一为你的爸爸。爸爸说，你应该先记得我，把食物供奉给我之后才进食。这个是必须付出非常大的努力的。爸爸一再重复地告诉你，一定要思念着他。这个爸爸 Brahma Baba 连他自己本身也付出这样的努力，对于你们 Kumari 来说是非常容易的事情，因为你还没有爬上天梯。之后呢， Kumari 将会和他的未婚夫订婚。你必须先记得新郎之后再进食。当你思念他的时候，他就会在你的心思里，同时呢，他也会取得食物的香味。因此，你必须要灌输这样的习惯和爸爸说话。当你建立了这样的习惯呢，就是在夜晚思念爸爸，在白天，你也会很自然的思念他。在进食的时候，一定要记得爸爸。你已经许配给这个新郎了，所以呢，你必须坚定地守着你对爸爸的承诺。爸爸，我只和你一起做这进食。只要当你思念着爸爸的时候，他才会取得食物的香味，难道不是吗？不管怎样，
爸爸只能够取得食物的香味，因为他没有身体。对于你们 Gumari 来说，这是简单不过的事情了，因为 Gumari 有很多设备。须爸爸，我美丽的新郎，你是如此的甜蜜啊！在半个循环当中，我一直思念着你。你现在已经来到这里和我见面，你也必须和我一起进食。如果当进食的时候只是有时记得他，并且又忘记了供奉他，这是不够的。如果你忘记了爸爸，他是不能取得任何东西的。你在吃多样化的食物，而且当你在进食的时候，不应该是在开始时记得爸爸，但后来呢，又忘记了。那么，他又如何取得其他食物的香味呢？如果你的新娘没有和你一起进食，那么玛雅将会介入你们之间，玛雅也不会允许他进食。随着呢，你会看到玛雅吃下食物，之后他变成为更强大，继续的打败你。爸爸告诉你所有巧妙的方法。如果你思念着爸爸、你的父亲、你的新郎，你将会很开心。你也说，爸爸，我只要和你一起坐着进食，我思念着你进食。依据我们对知识的了解，并知道爸爸你只能取得食物的香味，这个身体是租来的。当你思念爸爸的时候，他就会到来。一切取决于你对爸爸的思念，这个就是瑜伽。因此，瑜伽必须要付出努力的。那些苦行僧是不会这样讲的。如果你要付出这般努力，记下所有爸爸的 Srimad 和付出充分的努力。 Brahma 爸爸分享他的经验，他说，做和我一样的动作，我在教导你们如何行动，爸爸是不需要做任何行动的。在今时代，你不会受到行动的影响。爸爸告诉你一个非常简单的事情，爸爸，让我单独和你一起进食，只单独聆听你一个人的话，就只思念着你。以新郎的形态，或者是以父亲的形态，思念着爸爸。你可以通过搅拌这个知识的海洋，以吸取知识的点子。通过这样的练习，你的罪恶将被赦免，你也变得更健康。那些付出努力的人将会受益，而那些没有付出的努力的人呢，将会造成损失。不是世界上所有的人都能够称为天堂的主人，这个也是包含在因果账户之内。爸爸清楚地解析这一切。你也听到关于去朝圣的这首歌曲。当你去朝圣的时候，你一定要进食。新娘子和新郎坐在一起进食，孩子呢和父亲也同时坐在一起进食。在这里的情况也是同样的。你越是深爱新郎呢，你快乐的水平就越快上升。你的心智就能够建立这样的一个信念，你也将会胜利。有瑜伽的联系，也代表着在比赛。这是心智瑜伽的竞赛。你是学生，所以老师也在教导你如何竞赛。父亲说，不要认为你每一天只有在行动，而是当你行动完毕之后呢，你必须变得像一只乌龟，
然后坐着思念父亲。飞儿呢，一整天都在嗡嗡叫。一些飞儿飞走，然而有一些死掉。这只是一个例子。你们布拉明就像飞蛾那样，在嗡嗡之势，并且使他人变成像你们一样。一些人培养出很多爱，有一些腐烂了，又有一些呢，只是前进到一半就逃跑了，然后再次变成昆虫。因此，嗡嗡这些姿势是非常容易的。所以有这么样的一句话，神不会用太久的时间将人类变成为神仙。我们现在正做着瑜伽，同时也付出努力变成为神人。梵歌里有记载这样的一个姿势，就是神将人类变成为神人之后就离开了。在今时代，人人都是神人。这应该是在会合时代，神来到，将人类变成为神人。那个要如何变成为神人的瑜伽，在今时代是没有被教导的。神人宗教从今时代开始，一直到铁时代的尾声，只剩下恶魔的宗教。关于这方面是只有记载在梵歌里。神呢，不会用太久的时间将人类变成为神人，因为他给予你们宗旨和目标。在那儿，所有的人只有那唯一和统一的宗教。全世界是存在的。这不是说中国和欧洲将不存在，不是这样的。他们依旧存在，只是唯有人类不存在那儿，因为存在的人都是属于神人宗教的，其他的宗教并不存在。现在是铁时代，只有神将你从人变成为神人。父亲说，你在21世都保持快乐，所以是没有任何困难的。在膜拜的途径，你付出那么多的努力，为了要去到神那儿。人们说某人超越声音去到极乐世界，他们永远不会说他们去到神那儿，而他们只会说他们去了天堂。天堂的建造不是单纯的只有一个灵魂去到那儿，而是你们全部都会去天堂。梵歌里有这么样的一个记载，神是死亡之王，他带着所有的人回家，就如同一群蚊子那样飞回家。你的心知也说，戏剧循环将再次的重复。所以，首先呢，今时代的神人宗教是必然在重复的，然后其他宗教也将再次重复。爸爸告诉你如此简单的事情 ，Man Man Above 专注于我，只有这样而已。5000年。梵歌里面的神也有在解说，慈爱的孩子，如果这是 Krishna 所讲的话，其他的宗教是不会听闻到的。当神在解说这一切的时候，你们孩子们可以感受到神，就是那个唯一建立天堂的父亲。然后呢？你将去到那儿成为世界的统治者，而且是不需要任何费用的。你只需要简单的知道世界的开始、中间和结束。你们孩子们一定要搅拌这个知识的海洋，无论在白天和夜晚的行动当中，继续的付出这样的努力。
如果你没有思念父亲和搅拌这个姿势，但是呢，只是单纯在白天行动，你晚上就会记得所有白天的一些事情了。就像那些建造建筑物的人，所想的也是相关于建筑的一些事情。虽然说搅拌姿势的责任已给予这一位 Brahma， 但是据说 Lakshmi 呢被给予了甘露的罐子，所以你们都要成为像 Lakshmi 一样。好的，自脆甜蜜的、自爱的、失气已久，然后现在找寻到的孩子们，母亲、父亲、Bab Dada 爱你，思念你，并跟你说早安。灵性的父亲对灵性的孩子们说 Namaste， 而灵性的孩子们对父亲说 Namaste。 修养要点：第一，记下 Sriman， 然后付出努力。你必须只做爸爸教导你的动作，搅拌海洋的姿势，提取姿势的点子。第二，承诺自己，你只单独的思念着爸爸在进食。爸爸，我只和你一起坐着进食。你必须落实这个承诺。祝福，愿你通过所有崇高的成就，永远健康和保持在一个幸福快乐的状态，这就是瞬间能够体验到的成果。在汇合时代，你的付出和马上体验到崇高的成就感，就是瞬间能够体验到的成果。最崇高的成果就是体验清净神。在现代的世界，被说为吃水果就能够保持健康，人们也在展示水果是一种保的方法，而你们孩子们呢，时时刻刻在享受瞬间的成果。不管怎样，你们依然是永远健康的。如果有人在问候你的状况，告诉他说你正处在非常幸福快乐的境界，并且像天使般的那么样的走动着。口号：通过大家给予你的祝福宝藏变得盈满，那你就不必在奴隶当中劳心了。 Om Shanti。